来看看日本人的生活到底有多能凑合。厨房太小，冰箱没地儿放啊，小问题。人光机就扔门口玄关了，进门放个菜多方便，还多了一道防盗门不是？洗脸盆装矮了，小问题。就这么干挺了几十年，每天洗脸前都得先冲着它行个鞠躬大礼。浴室的窗子正冲着大马路，而且中间只有一层薄薄的波浪板，每天洗个澡，外面的画面老鼻子带劲了，还是小问题。只要我不尴尬，那流鼻血的就是别人。委托人小芳与小芳妈住在这个只有30平方的小房子里，小芳每天晚上下班回家，黑灯瞎火的先是打开第一道防盗门，不出意外的话，他妈肯定在冰箱里翻东西呢。妈，我回来了。妈，我回来了。妈，接着跟洗手盆行完鞠躬大礼之后，开始洗澡。村里有个姑娘叫小芳，长得是好看嘛又善良。妈妈每天也挺不容易，房子太小，洗衣机只能放外面。冬天的时候，洗着洗着杆儿就冻上了，烦死了！晾衣服还得爬到楼顶，每天都得上下这个衰老头的楼梯。不对，他家没老头，上下这个衰老牌的楼梯。2楼一看也是一团糟，人家压根就没有大衣柜这个物件，什么被褥、杂物满满登登铺了一地。改嘛改，炸了。一级倒霉蛋病木秀浩听到了母子俩爱的召唤，挺身而出。人一进门，这个懂事的大冰箱就赶紧出来接着。人が入れないんです。なるほど。まあ買い物して帰ってくると物はすぐ入れないといいかもしれません。哼哼，真会说话。还有这个懂事的大吊柜。今これ僕こう上の釣り糸だ。好家伙，进门就来个下马威呀！参观一圈之后，这事有点想不通了。这点小活不找石井，找我干啥玩意儿？然而接下来的情况，石井都表示你弄死我，我都不来呀。这个竟然是房子中间承重的柱子。浮いちゃってますよねこれ。それがずれちゃってますね。要是没摄影机怼着，我他妈早楼下打车跑了。恰恰小分队终于卷土归来。这小味儿挠一下子就上来了。小芳妈看着自己住了大半辈子的房子被快速拆解，心里五味杂陈，曾经的往事历历在目。看那个老壁灯还是把老头装的呢。拆完之后的场景更精彩，这时有了点想跑的冲动，整体没有一点可以抗震的措施，唯一一根斜支撑还断了个球的了，地梁细的跟火柴棍似的就不说了，下面的地基竟然还是空心砖的，能撑这么久不塌也是真不容易了。当然了，最夸张的还得数这根倔强且调皮的柱子。每一次都在徘徊不等中坚强，每一次就算很受伤也不闪泪光。来吧，开整吧！先是把局部的空心砖凿开，然后把整个地面铺满钢筋，浇筑混凝土的同时，把那些空洞通通填满。接着把那根倔强的小柱替换掉，增加粗又大的横梁，下面增加了以前没有的斜支撑。感觉还不够带劲，这时拿来了几根黑又大的家伙，金属的斜支撑最大程度上加强了房屋的抗震性。下面铁板之间有了几公分的橡胶缓冲，完全可以抵消掉地震时房子玩命逛久带来的变形。然后楼梯也进行重新设计，旁边拆除不了的柱子前面用板子围成了一个呢形，上面装上电磁炉之后，咵一下子，一个明亮宽敞的厨房布置完成，并且细心的把台面做了高低差，操作使用更加舒服。搭配上旁边设计师亲自制作的长桌，平时作为厨房操作台的延伸，横过来还可以变为餐桌使用，实现了一个灵活且功能强大的餐厨空间。ゆったりとこう広々としたスペースを確保したいっていうところがあって、大きなテーブルが真ん中にあると邪魔になったり、これだけの機能になってしまったりする形があるんですけども、こうすることで可変性を持たせて無駄がないというかですね、そういう形に使えるっていうところを狙ってこういうしつらいにしてありますね。接下来，现场拉来了一车竹竿子，这时站门口愣起了神儿，准备在现场制作个更有意思的东西。这时用一些便宜的竹竿，竟然在玄关造了一个小景观出来，中间的竹墙不仅美观，还起到了屏风的作用，不会站门口一眼看穿整个室内。旁边的小景也是点睛之笔，还设置了浇水龙头，平日屋顶的雨水也会集中从这儿落下。走左边的引道，伴随着清新自然的氛围走进门厅，地面平整，没有任何落差。旁边是一组通点的鞋柜，并且里面还有一个可以存放行李的大型收纳柜，母女2人使用应该足够。往里走是明亮清爽的生活空间，楼梯下方设置储物间与同样具有收纳功能的电视柜，对面是餐厅空间，后面一整面墙的巨大储物柜，下方是设计师特殊定制的坐凳，可坐可卧可躺，就是稍微有点个定而已。为了屋里的通风效果，下方设置通风口，与对面露台形成对流，没有窗子也可以感受自然风微微吹来的舒适。厨房不但有了操作流畅的台面，对面也没有放过强大的收纳功能，各种电器器具均在伸手之间。
厨房另一边是专门拓展出来的阳台，也是家里唯一能够引进自然光线的地方。餐桌部分是一个极其灵活的设计，既可以是厨房的操作台，横过来还可以是一个可供6、7个人就寝的大餐桌。原来洗个澡窗外现场直播的浴室也已消失不见，变成了盥洗室、洗衣间与独立的马桶间。旁边的大浴缸也变得功能齐全，大小舒适。加上窗外的小景观设计，再也不用担心外面会看到室内。爬上平缓暗下的楼梯上到2楼，母亲的卧室变得阳光充足、温暖舒服。旁边还设有宽大的梳妆台，隔壁是女儿的房间，里面还藏着一个巨大的衣帽间。以前那种遍地凌乱的场景应该再也不会出现。2楼还重新设计了阳台，围绕一圈的竹格栅，不仅能隔断外界的视线，还完全不影响通风，与1楼玄关的风格如出一辙，毫不违和。这个面积只有30平方的小房子终于改造完成，一共花费1200万日元，人民币62万左右。最终母女2人也终于迎来了收房的日子。おーすごい何うちじゃないよこれすごいいやーちょっとどうしようどうしよう広いすごいそうすごいお父さんいたお父さんこれならいいね仏壇ねでかいでかいしかも高いこんなんやんなくていいねねもうすごいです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でもいっぱいさこの家に住んでいいなんていうの思い出作ってそれでお父さんとこ行って話しますよ